这趟上来在小草湖碰到了13级大风，一堵就是2天。昨天晚上在塔城卸完货已经是凌晨的1点半了。这里是塔城地区沙湾市的121团服务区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。堵了几天的车赶到一块卸货，肯定是狼多肉少，找不到货，就订了一车乌鲁木齐发往阿克苏的冻品。从塔城跑过来要7个多小时，中午靠台，下午装货。昨天凌晨卸完货，连夜就往乌鲁木齐赶。41桶，拿了3桶。咋回事？又打不开了？等一下啊！哎呦，这面有那个扣，哎呦，不管用啊！你别费劲了，送你一剪子力。我想下嘴呢，太脏了。我们这次也是订了一车倒短的货，从乌鲁木齐到阿克苏也就800多公里。说好的中午靠台，上午听通知，可能到井顶，也可能到海虹去装。现在都10点半了，电话也没打过来。隔壁那卡友啊问我运费是不是涨了？哎呀，好像是涨点了，得赶紧走，要不然啊下午还得降。我想说，我还是有点快。都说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昨天中午11点在土鱼沟通知后就没闲下来。晚上12点以后，卸货的地方就不让进车了。货主着急卸货，我们自己也急。主车这2天运费都涨了，货卸了以后就能订车高价货，要是赶到一块卸货，车多货少，运费立马就会降下来。我跑进去看了一下子，他那个车还剩下1/3的地方，中午饭之前肯定是装不上了。早住也是那些，晚住也是那些，那还不如早住呢。这个地方停车也不知道有人管没管，反正也没地方停啊，只能停这边了。想了想，在服务区也是干等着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主动出击，跑到地方还能吃会肉饭。终究还是想的太好了，门口根本就没车位，正打算着不行就把车停在路边上，先去开个旅馆。货主电话打过来了，先让去兰溪路装点货，下午再进海虹市场。这还行，这回车位最起码省了，就是这个宾馆有点小贵，那也没办法啊，已经不得快1个星期没洗澡了，都臭了。刚才还得纠结要不要把车停在路边上，先去开个宾馆。现在省事了，货主说把车停好就不用管了，该干啥干啥去。下午听通知，走的时候记得开单子，出门就不收费了，含泪又省下1个停车费。给大家看一下180大元开的宾馆，不过还好这里管早餐呢，还收拾完了吗？这个宾馆冬天的时候住过一次，现在好像是旅游旺季，收费要贵一点。接到通知，关门子打冷就下班了。外边这些货都是临时放在我们车上的，明天可能还要卸下来，前面才是我们的呢。现在到边纹才装了1/3。给大家说一下，现在已经是晚上的6点50了，接到通知关门子打冷就下班了。刚才看了一下，才装了不到一半。今天下午还出了一个小插曲，我们隔壁的车倒车的时候把他隔壁车上的反光镜还给刮坏了。确实这个车位有点窄了，前面还停着小车，倒车就不好倒了。过来关门子，小鱼就不放心了，非要跟着一块过来。虽然晚上有点冷了，但是已经没有零下了，还得打冷，先把温度定到零下18度，打它几个小时再说。出门准不准？刚才下雨了，下的雨可大了。人家说下的可欢了，刚才。天公不作美，偏偏雨相随。转眼间已经是第2天的下午了，还有半个小时，货就要装完了。拿着。前2天小草湖刮大风，受它的影响，乌鲁木齐也开始下暴雨，温度一降再降。今天的最高气温才15、16度。采购了俩这个，给它放到哪儿呢？放这里啊。咦，挺好看了。这会儿有点下大了，马上就要4点了，装完了。它那风扇在里面呢，拿了吗？看我俩，按我嘴。这次拉的冻品，把它定到零下15度，13、14、15，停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下午的4点了。刚才想上厕所呢，忘了，走着吧，前面出去。关闭屏幕，关闭屏幕，关闭屏幕。
昨天下午4点左右开进来的，这车货一晃已经装了24个小时，停车费也收了24，折腾下来合1个小时1块，这个价格真不算高了。对比昨天点货那个货场也算是良心价了。上次路边上实在是找不到车位，在那里也停了一晚上，10个多小时，收费40多。不走托克逊足足省了3个多小时，走26国道见到高速口就上。为啥在这上呢？你听我给你狡辩一番。装货的时候跟隔壁聊天，他们一般都是顺着26国道往前走好几个高速口才上高速，翻过天山又去走底道了，跑到阿克苏才花500多，那样费用低但费时间。但是我们的货都已经订好了，明天上午卸货，下午就得装货。他一个人跑到阿克苏后天卸货的时候我们已经返程跑到哈密了，所以时间比较赶，只能跑高速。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，越过谎言去拥抱你。每当我找不到存在。开了多大会儿，老婆就说困了，喝水啊，给你沏上了。你自己尝一下子，好苦。确实是。那你睡觉吧，我喝。小鱼这是打算那么开到地方，你看这么一个小杯子，捏了好几嘴。我宁愿所有痛苦都留在心里，也不愿忘记你的眼睛，给我再去相信的勇气。进服务区的老婆，你也不喊我一下子，进来以后再喊我。哎，你开多长时间了2小时28分。下班有点早哎。没事，这水还一半了。刚才在那个隧道里边听到吱吱吱响，应该是那个水开过了。小鱼这不是让我看一下子，这个管子如果挤着的话，有时候也响吱吱的。拒绝疲劳驾驶，睡1个小时，开1个小时。老婆既然睡不着了，那就换我睡吧。今天这个晚饭可能吃不了了。哎呀，还吃呢！中午人家拿一个饼包了那么些肉，你这晚上饭够上。现在这是已经到了，也不知什么地方，这是一个停车区。换班继续赶路。我听到传来的谁的声音，像那梦里屋檐中的小河。我看到远去的谁。今天晚上就吃个菠萝吧，这个中午吃多了。那个大饼卷肉，那个饼有多大就给你放多少肉，哎呀，那个肉机灵打滚的往外掉。第一次捡这么夹肉的，吓着了。我还没吃完呢，我吃完我就怕撑着了，所以今天晚上不吃饭了，吃个菠萝刮刮油。哎呀，真解渴。一条无畏高速拉近了南疆和北疆的距离，5个多小时就跑到了库尔勒。在乌鲁木齐装货的时候就听着隔壁卡友说，那院里边饭店饼卷肉很实惠。闲着也是闲着，就跟着去瞅了瞅，打算买点晚上吃。现烙的大饼，饼有多大，肉就能加多少，很实惠。又要了2碗鸡蛋汤，结果带不走了，只能在那儿吃。这一吃就给吃撑了。最后一结账才花了24，2点多吃的饭，到现在还不饿呢。好的，太好了。给大家说一下，现在已经是晚上的10点半了，天彻底黑透了。到了库尔勒的库尔楚收费站，已经记不清是第几个检查站了。跑一段就要进个检查站提醒一下，不要疲劳驾驶，注意休息。就一句对不起，结束当初的约定，你转身离开的毫不犹豫。这都晚上12点了，外面的温度还有16度呢，冷气温度稍微往上调，往上就麻烦了。到了这儿再往前走，其实这个服务区里边，反正睡觉不管啥时候都能找个地方。卸货的地方晚上到了也进不去，只能把车停在门口。听前面卸货的车说，门口还有人住着。我们拉的毕竟是冻品，冷气不能停，尤其是凌晨以后，冷气的噪音显得特别的大，影响人休息。半夜他们让人敲车门，敲了好几次了。经过考虑，决定中途就找个服务区睡觉了，明天早晨再开过去。确实冷气大半夜跑到哪儿都惹人烦。小鱼说他看了一下，今天晚上小草湖大风12级，幸亏没走托克逊，不然今天晚上有可能就在小草湖睡觉了。这服务区转2圈了，没找到合适的位置。也不是说没位置，尽量的别跟人车并着，冷气转着，咱们自己就烦，别说别人了。快点找个停车位停下休息吧。好嘞，停车睡觉。
找个位置啊不难，但是还不能靠着别人，还得好进好出。现在是凌晨的1点26，在这个服务区里边转了2圈了，在这里睡上2个小时的睡不是2个小时，能睡上4个小时左右，再走。已经靠好台了，现在开始卸货了。现在是9点，你说先睡觉啊，还是先吃饭啊？有点纠结。睡觉吧，有点饿；吃饭吧，还有点困。哎呀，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本期就到此结束吧，再见。让我纠结一会儿，煮点面条吧，要不吃不饱没劲儿睡觉。煮点方便面吧，方便面在哪里了？就剩1包了，我好像买了好几包呢。面了，面是不是在你那边？记得关注再走哦。